家好，我是梅西太太。最近开始Model Y交车之后呢，我们看到很多就是车主在分享他的经验。有一位呢特别的厉害，介绍了很多的 DIY 的经验，所以我们今天就找到兵哥本人。台湾的特斯拉的那个社群很多啦，那我来自的这个社群，我们社群的团体叫做台湾电动车协会。我们并不限定是特斯拉的车种，只要是电动车的车主都可以进到这个协会来。前一阵子有帮特斯拉这些老车主争取到这个 TBC， 把它列为国家标准化的一些服务。协会的会长协同我们这些理监事跟秘书长跟立法委员跟经济部做了很大的争吵，还有特斯拉三方后来达成协议，把它纳入国家标准，我们现在才有 TBC 可以继续用。然后呢，另外也帮车主争取到，就是说至少到2025年都还不必缴牌照税跟燃料税。所以发生了什么事情，所以这个轮胎需要修呢？第一个转弯处呢，他认为他的头已经过了。对，事实上因为特斯拉的屁股特别大，有可能屁股没过，所以当你左转弯的时候，左转弯已经过了，事实上你的左后轮还没过，所以左后轮就会去磨到。当天就是发生这个事情。牵车之后多久发生的？当天就发生了。我们的刮伤还没有真的敲到说它是掉了一块金属，它只是表面的漆见底。如果你伤到铝的话就比较麻烦。了解了解。对啊，所以我是伤到底漆，但是铝本身没有受。如果是铝本身已经受伤了，我是用这个色蜡是没有办法把它研磨平的。黑色的色蜡，对。哦，这颗是黑色的。对，这是黑色，不可能有这种颜色的色蜡。了解了解。这个蛮像那个啊，就是磨砂洗面乳那种。对对对对，可以这么说，没错，对，可以有像有像。没错，对，可以这么说，就是、okay、就是把你的脸。先可以粗糙部分磨去角质，去角质啊，对，就是去角质，可以这么说。所以如果车友们发生一样的悲剧的时候，第一个就是先把灰尘清掉，对，然后接下来就是用这个去角质一下，对，去角质，把那些东西，把不干净的东西都磨平了，就是角质都去完了之后呢，再上蜜粉，用块干净的布，然后用手指头沾一点之后呢，就这样轻轻的去磨，你不要用力推哦。对对对，用力推可能会把旁边的也伤到，所以你就是在你受伤的部分呢附近用环形的慢慢的这样推，这样推，这样推，推推之后呢再用干净的布把它擦掉，然后你用手去感觉它哎是很平滑了，很平滑的时候就可以开始上漆了。慢慢，但是你要上漆之前要先用一块湿抹布呢把刚刚的蜡再擦一次，不然的漆会不容易上去，然后等它干之后呢就可以分三次上这个，那个你只要好好处理，像我这样处理，有耐心一点，都可以救回来。对，我们现在进到这个隔音胶条的环节。我现在关一下车门好了，开车门跟关车门，因为我觉得这是最容易发现的差别的。对。哇，这声音真的有差。那我来找找看到底哪里有贴胶条，就是所以是车门附近嘛。所以最明显应该就这里，因为这里颜色就不一样的，中间这里有一个。我们一般做隔音吼，一台车来讲的话，它有分所谓的前面是 A 柱，中间叫做 B 柱，这个叫做 C 柱。那太太最容易找的地方，美系太太最容易找，这个叫 C 柱 ，C 柱的隔音最容易找。Okay。 那这个地方以外呢，特斯拉的车最容易发生问题的地方就是它是无窗框的玻璃。这里。对。对，所以无窗框的玻璃很容易发生风切声。嗯。如果它隔音做不好的话，对，气密做不好的话，是。那它无窗框它是靠哪里来支撑，就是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它在支撑无窗框，可是呢我现在压你发现它的弹性非常好，对不对？弹性非常好，对，可是因为我里面加了补强的胶条，哇，如果没有这个东西你再摸摸看它的弹性差很多吧，差很多，你摸这里的弹性跟这里的弹性，哇，有没有？有啊，是不是差非常多？非常多。那这个支撑就是支撑我们这个所谓无窗框玻璃的地方了。所以这个支撑了之后呢，我们车子的窗户跟胶条的气密程度就会变得很好。很好做的一点就是说，这个它是 7.8mm 的一个圆形的胶管，刚好我们可以绕着这个绕一圈，然后在下面呢直接做结合，我如果拔开它就是开的啦。对对，现在就是已经是粘合在一起。啊 ，Model Y 反而更好做了。对，因为 Model X 真的太复杂了，所以我 Model X 对阴翼门还有整个那个风切跟那个气密，我花了将近整整一个礼拜的时间研究。
Model Y 我只花一天就全部做完。那门本身怎么做呢？这个是特斯拉本身的胶条，可是它的支撑力还不够，所以你看我在旁边还有做了一个支撑的胶条，有没有看到？一定要使用助粘剂，助粘剂不会伤车漆。很多人是拿别的东西，就是那种附的那个一包的那种东西不要用。附的一包的那种助粘剂会伤车漆，但是你买 3M 的，我们叫做架桥助粘剂，它是不伤车漆的，所以那个你可以放心的涂上去。涂上去之后呢，等它干掉，大概五分钟它就干了，你就可以把胶条粘上去，那它就非常的牢固，就不会再掉。窗子做好之后，然后门边做好之后呢，下面灌进来的空气 也是会影响很大。所以你们看，我们在底下这个叫做 P 字型的胶条，这个呢要跟哪边结合？跟这边，我们这边有个叫 D 字型、大 D 型的胶条，它这个门关起来的时候就可以完全结合。前轮排出来的下雨天的时候排出来的水，很容易会喷进车内，所以有很多人洗车的时候这里都是很脏，非常非常的脏。我做了这个之后呢，下雨天绝对不会脏的。那这里就是有一条，这个叫做小 D 字型，刚刚这个是大 D 字型，这个是小 D 字型。那刚刚好呢，就是沿着这个结合的地方，所以我们当把门关起来之后，前后门呢刚好就可以完全密合。再来就是尾门，因为尾门刚来的时候我真的是吓一跳，我不知道尾门关起来会这么大一声，哗啦。我现在的尾门呢，它是非常非常的平顺，非常非常的安静。原本这里都是空的，那这个空的空气力学来讲，到这边的话空气就会渗进去。这一条要怎么样完成呢？我们再把尾门打开，你看它就是我们用所谓的 L 型的胶条，这个也是特规的胶条，这个我没有办法叫你在材料店可以买得到的，但是我可以帮各位车友找到连结，你可以买到这个东西。它就是从这个地方开始贴，沿着这个一直贴下来，贴到这边，这里最重要的，这是一个转角，最好不要把它切断。那你怎么样转弯呢？你转弯的时候呢，这里会拱起来，你必须用剪刀把拱起来的部分剪掉，变成它是一个 V 字形的，它才有办法这样结合，结合成一个很完美的转角，转过来到这里结束。上面是正 L， 下面是倒 L。为什么我们要用 L 型的？相扣刚好就是卡住了，是完全密合的。下面的框，各位车友一定要注意，因为它是一个特斯拉的下雨的排水道，照这个地方是最低的地方，你一定要挖一个排水孔给它，不然你到时候水会积在这里排不掉。这一小段暂时先不要上助粘剂，所以你可以拉起来之后慢慢的剪，剪开一个洞，剪完了之后呢，再在这下面涂上助粘剂，再把这部分粘好，它就固定的很稳固了。但是今天美希太太跟美希先生来的，我就是大公开吧，无私的分享，无私的分享。没有没有，如果你以后靠这个赚钱，我就把它剪掉，就不要把它放进去。我绝对不会靠这个赚钱，我纯粹是分享给车友，无私的分享给车友。那你可以发现哈，还有个地方我有加一个东西，你们可能没有发现，上面这个东西，那个圈，我拿一个食品给你看，好，是这个样子，所以后面有背胶。所以它就很容易就上到这个地方粘住。我的前箱呢，总共做了一种胶条，然后做三种不同的方式。一定要买吧。从底，这个也是 L 型的胶条，从底一直到这个绕一圈，把整个前箱盖绕一圈，刚好就是这个高度，所以它就是关起来的时候可以跟这个完全的紧密的贴合。第二个呢，就是在我们这个挡板的后方，我有做一个胶条，然后在这个上盖的后方，我也做一个胶条。那他们两个刚好是交错的 ，L 型，对 ，L 型，这个是后，这个是前，所以关起来的时候刚好会是这样，所以刚好就是两对两道阻挡。那各位如果有开过特斯拉的人知道，我们如果自己洗车，一喷下去，这里面大概都是水。对。但是你只要做个坐罩，你怎么喷里面都是干净的，水只会留在这里而已。
气密做完之后呢，我在同一首歌在听的时候，那个鼓声已经不一样。听听看，然后也看看那个低音的感觉有没有差异。真的哦，对，可以啊，要实车咯。可以啊，没问题啊，走，好，走。我打岔问问你，你声音先停一下。好，关于那个沉浸式音效，对，有没有什么比较科普白话的解释？好，我们这样讲好了。什么叫沉浸式音效？特斯拉以前哈，其实它第一批的车子是用 Dolby Surround， 杜比环绕系统，但是杜比这个认证是要付钱的 ，OK， 所以他后来不想要付这个费用。所以他就取消了。他这个所谓的沉浸式音效是欧洲的另外一个系统，它叫做 Aero 3D。那 Aero 3D 这个音效是没有认证的，那它可以对应任何的 Stereo 的或者是环绕的苎码的音乐。我之前的 X 它的调法也是一样，就是在中，这个其实它算是中低频啦，中低频的部分加一点点就好，低频跟中频中间这一部分不要改变，然后中高频跟高频就不要动它。另外一份我觉得很重要，就是那个斌哥刚刚讲那个声音的组成不一样，对，有时候不是光是看那个62/60分贝可以分出来的，不是低音值，是声音的组成。噪音是有很多不同的白噪音、粉红噪音、各种噪音组成的。那什么噪音是会让你耳朵悦耳的声音？那个才是重点。来来来，那我现在也没有 A/B test， 所以我没有办法完全感受到。但是刚刚摩托车就是经过的时候，我可以很清楚的听到说那个声音跟我平常听到的声音不太一样，所以其实是就是真的有差异的。当然最大的差别就是我觉得那个关门啊，那尾门关起来的声音，我觉得是应该就是最有感的。这是斌哥的联络资料，当然我们先把这个所有的需要的东西零件什么通通列出来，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参考，那有问题的话可以进一步问斌哥。我们真的非常谢谢就是斌哥无私的分享，真的好超赞哦，谢谢大家收看，谢谢，拜拜，这样哦，拜拜。What do you mean? You don't love